男人赶紧拉开衣服，然后小心翼翼将盖在尸体上的报纸塞了进去，因为它太冷了。0度的天气却只穿着一件囚服，而每天的食物只有泔水。尽管这么糟糕，可还是会有人抢夺，因为在这里有力气干活才有机会活命。但如果是犹太人，他们活不过2周，牧师1个月，其余的人则不会超过3个月。这就是臭名昭著的奥斯维辛集中营。战俘中，一个男人显得与众不同，他眼神坚定，脸上没有一丝表情。原来，男人在被俘前是波兰的一名拳手，有着傲人的战绩，被称为闪躲之王，人送外号泰迪。木工房里，男孩一眼便认出他是波兰的拳击冠军。Widziałem, jak biłeś się o Mistrzostwo Polski. W Warszawie byłeś najlepszy. Nie ma najlepszych. Na tym miejscu pilnowałem jedzenia, bez niego nie przeżyjesz. 这天，泰迪被安排给长官家送去椅子。临走前，他看到一盘苹果，实在太饿了，于是他解开衣服，拼命往里塞。回去后，他将苹果分给老人和男孩。可好巧不巧，他们碰上长官巡查，3人被抓了个正着。长官让老人将苹果放在头顶。轮到泰迪，他却没有照做。出乎意料的是，他直接咬了一口，就算死也不能饿着。长官立马就被激怒，准备朝他开枪。就在这时，一旁的男孩朗读起了诗歌，而且用的是德语，这让长官来了兴趣，一高兴就将2人放了。可副官提醒他，今天的死亡指标还差1个。长官叫住一旁干活的囚犯，然后将他的帽子扔出去，再让他捡回来。Bringen Sie her. Nummern aufgeschrieben. Ja. 晚上，一批犹太人被送去沐浴，军官告诉他们，洗完澡会有一顿热饭。可从里面传来的却是撕裂的吼叫，而这种地狱般的嘶吼，他们每晚都能听到。所谓的沐浴其实就是毒气室，但相比它的可怕，看守带来的痛苦同样不寒而栗。还没天亮，他们就得起床干活，有随便讲话的，直接就是一铁锹；敢反抗的，会让他们在石头上翻滚，直到皮开肉绽。为了取乐，看守将一节香肠扔到地上，引来2名囚犯的争抢，因为在这里有吃的比什么都重要。接着，他让2人搏斗，只要打倒对方就能得到香肠。长期的压迫，他们身体极度虚弱，一人很快就被打倒。可看守并没有兑现，而是又叫来男孩进行第2轮比赛，却被泰迪拦下。看守直接将他抓出来，让他们攻击对方，连续2次挥拳都被泰迪躲开。这让一旁的看守非常愤怒，他一把将囚犯推开，然后用力一拳，结果摔了个狗吃屎。很明显，他是个练家子。男人捡起铁锹就要揍他，被另一个看守叫住。在这里，他终于碰上了对手，如果赢了就给他面包，输了就任由处置。2人友好的碰拳后，比赛开始。泰迪并没有主动进攻，而是拼命闪躲，趁其不备，一击重拳。他赢了，眼见输了比赛，男人又抄起了铁锹，但看守还是兑现承诺，给他面包。很快，泰迪比赛的事迹传遍了整个集中营。回到营房后，他将面包分给男孩，结果他又转手给了其他狱友。泰迪见状揪下一块，将大的分给其他人，小的留给自己和男孩。因为长期挨饿，很多人出现了咳嗽。泰迪找到那个看守，想要更多的食物和药，但看守告诉他要靠自己挣，于是将他带到长官面前。可长官嘲笑他不像是冠军，更像是一只拔了毛的小鸡。看守却非常认可泰迪，于是他们打赌，看他能坚持几分钟。就这样，泰迪开始了他集中营的拳击生涯，很快就为他组织了一场拳击赛。泰迪靠着灵活的步伐不停闪躲，等对方耗尽体力，他依靠组合拳将对手逼到角落。这场比赛赢得还算轻松，他获得了更多的食物，被安排到更轻松的马场工作。现在他有很多时间可以训练，为了变得强壮，他开始练习举重、俯卧撑、打沙包，还不停地喝羊奶补充营养。体能开始慢慢恢复，在接下来的比赛中，泰迪全胜，没有败绩。他还利用自由的便利为狱友们运送药物。这天，长官来到马场，他发现泰迪胖了，这可不是他们想要的，于是为他找来一个更强大的对手。看他的体型就知道，这人不好惹。赛场上，他就像出闸的猛兽，拼命挥动拳头。纵使他有一身蛮力，但身形灵活的泰迪抓到机会就给他一击。
最终还是赢了比赛。一时间，他成了狱友们心中的英雄，同样也成为了军官们娱乐的工具。泰迪将赢来的食物全部分给了大家，在泰迪的帮助下，他们不再挨饿，日子也没那么难过。直到这一天，他看到那些输掉比赛的人全都死了，心中无比愧疚。晚上，他找到男孩，说自己不想打拳，因为这样的拳击已经不是比赛。可男孩告诉他 To już nie są twoje walki. Walczysz dla nas. Za nas. 泰迪忽然间明白，之前他只是单纯的为食物而战，可渐渐的，他已经成为了大家活下去的希望。此时此刻，他承担着更大的使命，他要为同胞而战。深夜，因为替狱友运送食物，德军抓了一个女孩，狱警用枪逼问她，趁其不备，女孩夺下枪，直接扣动了扳机。这或许是其中眼里仅存的一丝勇气。看着心爱的姑娘死去，男孩非常伤心。他找到泰迪，抱头痛哭。当听到消息后，泰迪深受触动。一个柔弱的女孩都能有这么大的勇气，这让他更加坚定继续战斗下去的决心。早上，泰迪看到德国拳击冠军哈默舒在拉囚犯练习，他一拳一个，是非常强悍的对手。但在泰迪心里，只有打败他才能战胜德国人。他想靠拳头赢得战争，于是他找到长官，要和他们的冠军打一场。长官一脸质疑，但泰迪相信自己能赢。可长官却有所顾虑，因为如果他赢了，就会鼓舞囚犯。这已经不是拳手之间的博弈，而是两个国家的较量。今天必须让他输。就在当晚，长官举办了一场拳赛，并叫来所有囚犯，要让他们亲眼看到所谓的英雄是如何惨败。德军要击碎的是他们的意志和希望。很快，比赛开始。泰迪运用灵巧的走位，一直在躲避对手，但不幸的是，还是中了他一拳，被打倒在地。当看到长官得意的嘴脸后，他知道自己不能输，于是又重新调整好状态，利用对方的防守空档，见缝插针进行回击。一套完美的组合拳，对手似乎招架不住，德军开始慌了。中场休息时，长官让人送去一壶水。第二回合，泰迪的进攻变得迅猛，可还没挥动几拳，眼前却出现了虚影，对手迎面就是一击。眼看失去战斗力，他们将所有囚犯赶到一边列队。泰迪奋力起身，说自己还能继续。为了彻底将其摧毁，长官将那个男孩拖出来，要求和他打，如果不就直接开枪。在德军主宰的赛场，他们就像蝼蚁一般，看着两人在劫难逃，战俘们纷纷摘下帽子，表示最后的敬意。泰迪让他快动手，但男孩非常善良，他不想伤害同胞，于是转身朝向德国人，却被一枪结果。Widziałem, jak biłeś się Mistrzostwo Polski. W Warszawie byłeś najlepszy. 而泰迪也被抓住吊起，他们要让泰迪亲眼看到他每晚听到的哀嚎声，不仅要摧毁他的身体，更要击垮他的意志。看着死去的同胞，他眼含热泪。第二天，一盆凉水将他惊醒，泰迪被带到焚化坑，看到满地的灰烬，他彻底崩溃。此刻，他犹如待宰的羔羊，完全失去了斗志，直接躺在里面，等待死亡的降临。可眼角的余光似乎看到了什么，一个被烧焦的木偶，那是男孩送给女孩的礼物，但现在他们都不在了。To już nie są twoje walki. Walczysz dla nas. 满腔的愤怒贯彻全身，这只木偶曾支持他们活下去，现在也成了泰迪坚持下去的勇气。为了同胞，更是为了自己，他又重新燃起斗志，将木偶死死攥在手里，朝着拳击赛场走去。看到泰迪的出现，所有人都很惊讶。来自柳恩加姆的长官一眼就认出了泰迪。战前，他曾是泰迪比赛时的裁判。泰迪佝偻着身体爬上赛场，他双眼泛着泪光，露出怪异的笑容，不停地闪躲。在接过几个重拳后，还是倒在地上，而他却看向长官，用那双充满愤怒的眼神死死盯着他，于是奋力起身。在连续的重击后，大家都觉得泰迪输了，可谁能想到，这其实是他的拖刀计。等对方再次出拳，他直接用头迎击。他靠意志征服全场。赛后，柳恩加姆的长官要求将泰迪转给他们。临走前，狱友、看守还有医生都投来了敬畏的目光，因为他在大家心里已经种下了希望的种子。当长官问他冠军是什么感觉，他说自己还不是。
Weißt du schon, wer du sein wirst? Nie wiem, kim będę, ale wiem na pewno. Zawsze wiedziałem.剧中泰迪的原型叫塔德乌斯·皮特科夫斯基，他离开奥斯维辛后，辗转在各个集中营，用自己的方式为同胞们继续战斗，直到二战结束，他被盟军救下，重回了波兰，成为一名拳击教练。而那只给他勇气的木偶，他一直带在身边，时刻警醒自己。他没有忘记曾经发生过的一切，也不想悲剧再次上演。不得不说，有些人的意志是那样的强大，只要足够坚定，他也能坚不可摧，成为自己心中的冠军。